这是一部比恐怖片还恐怖的战争电影。女人被按在门槛上砍掉脑袋，老妇被抓住挖去双眼，男人被活生生扒下身上的皮肉，谈判的信使被二马分尸，还有被活活烧死的孩子。整个村庄火光冲天，硝烟散去，竟然找不到一具完整的尸体。除了小日本和纳粹军队进行过如此残忍暴行，沃伦屠杀也是二战期间不为人知极其残暴的真实事件。屠杀他们的刽子手却不是军队，而是平日里相处融洽的朋友、和睦友善的邻居，还有挚爱的亲人。昨天还在一起喝酒聊天，一起下地劳作，今天就手持凶器要了你的命。为什么这些朝夕相处的乌克兰人会突然集结起来，对曾经熟悉的波兰人进行无差别的残杀呢？沃伦位于波兰东北部，与乌克兰相邻，这里混居了乌克兰人、波兰人和犹太人。虽然乌克兰人最多，但这个地界是波兰的，所以生活在这里的乌克兰人一直受到波兰政府的政策歧视，早就对波兰政府在教育、宗教、经济上的压迫积怨已久。二战爆发后，乌克兰民族主义势力抬头，在纳粹德国的支持下，发动对犹太种族清洗，大量波兰人被镇压，乌克兰民族起义者也成了纳粹的真正帮凶。故事发生在1939年一场欢快的婚礼上，一户波兰家庭的大女儿嫁给了乌克兰小伙，跨民族的婚礼上，宾客其乐融融，私下却暗流涌动。有激进的乌克兰人正密谋独立建国，反抗压迫的初衷没有错，但他们却站错了队，不应该把希望寄托在希特勒身上。小女儿索菲亚也有了自己的乌克兰意中人，并愿意与心上人私定终身。波兰婚礼上有个习俗，新娘把头枕在门槛上，由新郎的兄长斩断新娘的辫子，表明她从此已成人妇。仪式结束，院里的年轻人玩一种接力扔燃烧的稻草的传统游戏。婚礼上这两项习俗却为暴动时埋下了伏笔。追我爱河的索菲亚想把恋爱的事情告诉父母，可怎知她的父亲却为了钱和土地，无情地把小女儿嫁给了丧偶的波兰老男人。这也导致了索菲亚的悲惨命运真正的开始。在索菲亚姐姐的这场婚礼，也是波兰人、乌克兰人、犹太人最后一次共度快乐时光。大合影之后，整个世界都颠倒了。不久，二战爆发，波兰被苏的两只巨手左右夹击，波兰军队也被打得节节败退，只好宣布就地解散，各回各家。很快，苏联人占领了沃伦，索菲亚只能眼睁睁看着苏联士兵抢走家里的老母鸡，他们敢怒不敢言，而乌克兰人却准备好面包和伏特加欢迎苏联军队，想利用乱局来讨好苏联人，打压波兰人。于是镇压犹太人的行动开始，所有的地主和资本家都会被流放，怀有身孕的索菲亚也在其中。此时索菲亚感到绝望，她的乌克兰前男友从苏军的车上顺走一箱伏特加，并用这箱伏特加来贿赂看守的军官，最终成功将她和3个孩子救出。但是厄运才刚刚开始。